哇塞，我刚从老家回来啊，还要接着睡，接着睡，厕所被淹了。那睡，哎呦，还好回来了，看到没有，热水器坏了，热水器这呼啦呼啦的还流嘞，把电拔了吧。哇，还好回来及时啊！我一开门一进家都听见这水声了，我以为我水管没有关系，今天这个回来的及时，这地上这水还没有那么太多的，这客厅里还没有水嘞，就是厕所里全是水。如果回来晚的话，估计这客厅里啥卧室都得有水，都得淹了呗。如果说今天晚上不回家的话，明天今天晚上一天，明天一天，估计这真是家里都得泡了。我现在给黄洋打电话，开着震动哎，看。哎，黄洋。我回来了，我刚进到家，那个是那啥，那个是厕所的那个热水器都已经漏开水了，呼啦呼啦的呢，漏我厕所地上那都是水。我把了，已经电把了。哦，这个水我还没关的，把这关了都不往下漏了，是呗？对，关了它不往那热水器上水了，先把这水关了。热水器里面那个内芯那个芯儿给坏了。上回你不是洗过来一回呀、啊？对，因为这个热水器时间太长了，上回朋友过来看了，给修了，换了个那地儿。他说你先弄凑合使吧，你因为这个时间长了，他说你不行了，你就换一个吧。后来他不是一没热水一直没换。你先往那上吧，那水管了，然后找厨房订一个。这修不摘下来吧？那两帮这都已经漏开水了。不摘了，上回已经都给我清了一回，修过一回了，那咱自己朋友给看的。出来吧，你换一个吧。啊，那你怎么没一个？换一个本儿，本儿在插电的，你洗澡通电的，那本儿弄歪了，因为啥？你换一个了，你洗澡这都插着的。我给我订一个，你管着啊。你先把那水关了，水关了，然后电给我插来都。啊，那就这样吧。啊，那水关了。所有的青春只想换回生活的安稳，你是陪我走过风雨的人，是我伤悲和出来的部分。而我遇过那日月星辰，我愿意再相爱一生。这拆迁也是您这个楼层哦，这不下去吧？拆迁这突然都下去了啥？要是没有这个头儿，都得哭点哭。这不合适了，都不是呗？一个热水器跟热水器不一样的挂钩，还能用？也能用是呗？能用了还不是省点事啊？这一辈子最爱的人。热水器装好了，以后上满水了，气儿也配完了，插上电。热水器我从网上买的，然后749，然后把墙上那个管儿接头我整个全换了，因为里边好多一直没有换过那个接头，里边特别脏，然后我都把换成新的了。总共花了800多块钱啊，然后现在能用了，踏实了啊。